今天是除夕，下大雨了，暴雨如注啊！大的雨啊，这有那个警报，天气警报，有的地方会有那个洪水。洪水啊，干冬湿年下。冬天如果是干燥的话，过年时候就会下雨下雪。现在是举国同庆啊，环宇，中国人都在过中国年，马年大吉，马到功成，恭喜发财，扎西德勒。